哎，来，时间到了，快开始了。你们坐好了没啊？好，都坐好了啊。来，我们一起来倒数，5、4、3、2、1。告诉你一个大秘密，水果冰淇淋喜欢你，美丽故事在这里，喳喳喳喳在一起，水果冰淇淋，水果冰淇淋，开开心心又甜蜜，水果冰淇淋真有趣，水果冰淇淋。正在打扫的时候，琪琪开心地跑来找我。奶奶，哎，琪琪，到啦！我种的小花长出来喽。哇哦，小小的好可爱啊！因为我都有认真的照顾它呀。嗯，真好。奶奶，玲玲怎么哭啦？我刚刚一直叫哥哥等我。哥哥等我，你快一点啦！哼，我先赶快拿去给奶奶看。我已经跑得很快了耶！你太慢了，我要先拿去给奶奶看喽。等我啦！哎呦，然后我的小花就变成这样了。哦，好像死掉了。坏哥哥，我再也不要跟你说话了，哼！哎呦，琪琪，我只是想要赶快来找奶奶嘛。哎呦，看样子啊，要把这个小花重新给种回去才可以了啊。好，那你们呢，去看一个好玩的东西。年初最棒的成语，水果冰淇淋，加到三声大笑，哈哈哈！说话时间，一个太空人，一个火箭，一个外星人。加起来会变成什么呢？又大又快的火箭里面有一个太空人，又小又快的飞碟里面也有一个外星人。太空人飞呀飞，外星人追呀追，两个人追来追去，追得又饿又累。最后决定停下来，一起握握手，当个好朋友。好了，这样应该差不多了。那我帮你拿去给玲玲。那麻烦你啦。嗯。小心啊。嗯。哥哥坏坏，哥哥坏坏。哼，玲玲，咦？啊，玲玲，你把琪琪画成魔鬼了。因为哥哥真的很坏很坏呀。玲玲。不说话，玲玲，奶奶已经帮你把小花种好了。哼，你不要吗？哼，那我要走喽。吼，那是我的耶。玲玲，你刚刚为什么不说话？
我不想和哥哥说话。你说什么？李玲不要他的小花？对呀，我拿给他，他都不拿哦，而且他一直这样。这就奇怪了。我去问问他啊。奶奶，先说个故事嘛。琪琪要听故事啊。嗯。好，那我们先听个故事，再去找李玲。故事小兔。故事小兔转圈圈，好听的故事在这边。这儿住的是快乐的一家人，有爸爸、妈妈、哥哥、姐姐，还有小弟。请问快乐的一家人今天有什么快乐的事情呢？妈妈的快乐是为大家准备香喷喷的面包。爸爸的快乐是为大家做一个秋千。那你们的快乐是什么？真好，他们今天帮助了小蚂蚁一家人，真的好快乐啊！你们呢？今天快乐吗？哎，小花还在，赶快把它拿走。嘿，李玲，你在做什么？哎呀，李玲来了。哎，看到没有？小花帮你重新种好了。呵呵，耶，谢谢奶奶。来，给啊。哇，我的小花，呵呵，哇，这么开心啊！那为什么刚才琪琪哥哥要给你，你不说话呢？因为我不想跟哥哥说话。哦，你是故意不跟我说话哦？哦，我懂了。哦，你还在为琪琪哥哥不等你，害你跌倒的事情在生气哦？嗯，对呀，哥哥坏坏，害我跌倒。哦，你也坏坏了，你才是坏妹妹，都故意不跟我讲话。哼，我也哼。哎，你们两个。水果奶奶。哎呦，美人鱼找我，我跟你们说啊。水果奶奶。好了，哎，那你们先气一下，我先去看看美人鱼了。美人鱼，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没有卫生纸哎，快跑！来喽，只要谢谢，不客气。需要卫生纸的时候，请找怪宝机器人。谢谢。只
奇妙。嘀咕哥啦，你们喜欢水果奶奶吗？喜欢，喜欢。你们喜欢水果冰淇淋吗？喜欢，喜欢。你们喜欢唱歌吗？喜欢，喜欢。垃圾太多的时候，请找毛球来帮忙。阿啾，谢谢，不客气。嘀咕哥啦，水果冰淇淋。心情好吗？啊，今天呢，琪琪跟李林吵架了，我正烦恼啊，不知道怎么办才好了。哎呦，小朋友吵架是很正常的事情啊。哦，可是李林真的很生气耶，他真的不要跟那琪琪说话了，还把嘴巴给捂起来。这么生气啊？所以我才头痛啊。头痛？嘿嘿，我有个东西让你不头痛。哎呦，哎。这一排人，哎，有了这个，琪琪和李林他们就不会吵架喽。啊啊，你的意思是说我找琪琪、李林一起来玩剪纸哦？哦，你看清楚点嘛，这一排人他们在做什么？这排人就是，手牵着手啊。对呀，小的时候我跟我姐姐吵架，妈咪就将我们两个手牵在一起，一直到不吵架为止。哎，手牵着手。这个方法不错，我赶快找他们试一试。等一下，先听人家唱歌嘛。哎，也应该先听首歌嘛。嗯，打开你的耳朵，听歌。现在我们要玩这个游戏叫做手牵手比赛，嗯，啊，很简单，就是两个人一组，手牵着手，最后手没有分开的就获胜了。哦，手牵手而已，很简单嘛。嗯，
我和玲玲最会手牵手了。好了，现在开始分组了啊！莎拉跟瓦路一组，琪琪跟玲玲一组。啊？为什么？哎呦，人家不要跟哥哥一组啦。我想起来了，获胜的那一组可以得到飞天狗电影票2张和1大桶的爆米花哦。哇！飞天狗的电影很好看呢。我一定要赢。哇，莎拉跟瓦路这组好有信心啊。那琪琪、玲玲，你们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好的。准备了啊，比赛开始。莎拉，换你了，要对高一点哦。好啊。好。莎拉、瓦路啊，你们两个人的手呢？在这里。很好，通过。耶！那我再去看看另外两个人。哇！琪琪、玲玲，我来检查一下啊，请你们把手伸出来给我看一下。手都牵着，很好，通过。耶！哇！他们都很认真在参加这手牵手比赛哦，不知道哪一队会获胜。我们休息一下，我们来看一下谁会是今天的小勇士。哇哦！哦，找到红萝卜城了！莉莉公主，我来救你。啊，吉达兔，看我的厉害。啊，莉莉公主，救命啊，救命，救命，救命，小勇士，救命，救命啊，救命。我被红毛怪抓住了，只要通过这个星球上的3个关卡就能把我救出来，小勇士，快救我！一大兔，我要救你了，耶！第一关，彩色火山，登上火山，努力往上跳，成功在时间之内拿到3颗不同颜色的球，过关！加油！耶！耶！你牙怎么了？好的，跳舞。跳舞，弹力很好哦，哇哦，跳，哇，又抓到了蓝色的球，再来，哇，你都是一只手，哇，拿到了3颗球，速度算是很快了，赶快溜滑梯到第二关来救我，耶，小勇士。第二关，闪电蜂窝，按照你拿到的彩球颜色的顺序，一步一步前进，没有踩错，顺利抵达终点，过关。第二关，你要记得颜色哦。哇，毫不犹豫，绿、蓝、红，再来，当然就是绿、蓝，然后呢，跳，呜呼，好厉害。哇哦，过第二关，耶！第三关最困难，打击怪物，你双手要控制雷射枪，瞄准之后发射，能够成功打倒所有外星怪物，就能拿到神奇水晶，救我出来！哎呦，怪物在等着你呢，你要救我！小勇士，瞄准一点，你蹲的，你这样子，哇哦！打中嘞！哦，你的方法跟别人不太一样，但是蛮厉害的哦。跟着看，第二只，第三只，加油！哇哦，很快的，3只都打倒了，拿到水晶球，救我和莉莉公主，谢谢你，小勇士。好，有你，得救了，谢谢你，小勇士。
啦，我们去池塘那边看昆虫。嗯，手要牵好哦。嗯，走。莎拉和瓦路一直手牵着手，很好。喝完了，嗯，可是我还没喝完呢。哦，好啦，等你啦。嗯，啊，喝完了，呵，好喝。嗯，李玲，我们出去玩好不好？嗯，不过要一直手牵手，不可以分开哦。嗯，没问题。嗯，走。好，看见没？琪琪和李玲也一直手牵着手哦。嗯，啊，你看有蝴蝶，哇，好漂亮哦。嗯，哎，我们来观察它的翅膀。嗯嗯嗯。啊。飞走了，追！啊啊啊！瓦路，放心，我们一定会赢。嗯嗯，一定是我们赢。对，嗯，好的，现在我来宣布，今天手牵手比赛的获胜队伍就是琪琪、李玲。啊耶！我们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！耶！瓦路，都是你啦。谁叫你突然跑去追蝴蝶？对不起，对不起啦，莎拉。好了好了，琪琪、李玲这一组可以获得两张飞天狗的电影票和一大桶爆米花哦。哇！耶！哎呦，不要叹气嘛。哎呀，哎呀，奇怪啦，我口袋里面，咦？怎么多了这个啊？哎，是飞天狗的电影票哎！啊，可以给我和瓦路吗？嗯，当然可以啦！我还要谢谢你们两个帮我的忙，让琪琪、李玲啊和好啦。看电影，看电影，吃爆米花。好了。还记得今天发生什么事情吗？一开始的时候啊，是琪琪啊急着来找我，结果没有等李玲，李玲呢跌倒了，还把小花弄得乱七八糟。于是啊，李玲生气了，就再也不要跟琪琪说话。幸好呢，美人鱼提供了我一个手牵手的好点子哦。于是我们今天就玩手牵手比赛。最后呢，琪琪跟李玲终于和好喽。赶快去看飞天狗啦！飞天狗，好啊！不过在我们看电影之前，我们要先跟所有的大朋友、小朋友，会跟哥哥、姐姐、弟弟、妹妹和好朋友手牵手的朋友说什么呢？拜拜！睡过，和你说再见。冰淇淋一起说拜拜，祝你的笑容像水果一样甜，心情像冰淇淋一样好滋味。水果和你说再见，冰淇淋说拜拜，祝你的笑容像水果一样甜，心情像冰淇淋一样好滋味。水果和你说再见，冰淇淋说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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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祝你的笑容像水果一样甜，心情像冰淇淋一样好滋味。